8月23日，林志玲更新了自己的社交媒体，晒出了自己和老公微笑合影的照片，为自己的老公庆生。林志玲称呼自己的老公为 baby， 她写道：“生日快乐，每天都要一起微笑哦。”很显然，林志玲很享受和老公在一起的时光，两人穿的也非常的搭配，就像是情侣装一样。看样子两人是在海边旅行，背后就是大海和阳光。而网友们也是给林志玲的老公庆生，有网友说道：“看到姐姐每天都开心，姐夫生日快乐。”还有网友说道：“全民情敌生日快乐。”之前网络上有很多关于林志玲和黑泽良平的谣言，又是什么不幸福，又是什么家暴的，但是现在看来这些谣言都是虚假的。林志玲和老公的关系就像是年轻的小情侣一样，林志玲会叫自己的老公 baby， 而黑泽良平之前还表示自己会叫林志玲叫小玲玲，真的是很有爱。真的希望林志玲和黑泽良平要一直幸福下去。虽然黑泽良平很招人嫉妒，但是看到他和林志玲的关系这么好，